贺岁电影《大道城》首映会1月28号在西门町盛大风街举行，导演叶天伦率四大天王诸葛亮、佑胜、简曼书、隋唐还有其他演员一同出席，场面相当浩大。来，过大就停。诸葛亮在现场一见昆凌，立刻把隋唐放一边，对昆凌狂献殷勤。你讲话，我较水还是啊？这周杰伦较水。你要讲话要讲好，对不对？不要得罪人。好了，那么不要给他逼迫了哈。然后刚刚你不是问他，他有回答。回去跟我们周董问好。他都已经快躲到杨烈后面了，你可以站出来一点吗？你叫大家怎么拍啊？这是真的真的漂亮。所以哈，哎，你那变心变加快，你隋唐过底下。而隋唐也在现场秀了一段台语，跟大家问好。真欢喜大家今晚会再来看大电影。大家那大家是什么？好，算了算了算了。但是我跟你讲，光听这几句啊，这个电影就值回票价了。他一出场就是笑点了哈。艾尔达电视综合报道。